这辆从香港过来的宾利飞驰，可以看到车子的车头都已经塌了下去，都快刮到叶子板了。车主先咨询了4S店，4S 说这种情况是减震坏了，只能更换2条全新的报价要10多万。车主当场就受不了，好在车主朋友来过我这维修减震，于是通过介绍电子接过来，下面就看我们是如何修复回去的。视频看到这，如果还不知道减震坏了怎么维修，记得给我们点赞收藏起来。只需要一盏茶时间就能修复完成了。你们觉得这样维修收多少合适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